在美国打工，一天上班10到12个小时，一周做6到7天。低的时候一个月收入5、6千，好的话一个月收入6、7千。Hello， 大家好，我是燕儿，在美国打工8年半的河南信阳人。我店的妹子已经从国内过完年回来了，然后我又回到之前的店来上班了。有2个多月没来这个店了，也不知道给老板带点啥。然后提了一兜子青菜，自家后院种的，纯绿色无污染的。我刚才有看到门口有个吸烟的，我不敢确认，我还发给那个老板，我说是不是你？怎么这么早来？因为是12点开门嘛。这天都早来啊？哦，你这天都早来啊？今天来这边做起台，然后自己准备了现金零钱，方便找零。先来打个冰块。再来把布洗起来，去擦一下桌椅板凳。柠檬还有这么多，不用切了。再过来检查一下厕所。挺干净的。Okay, that's good. Okay. Apple juice. Okay. Just apple juice. And the French fries. Okay. Okay. Extra corn. How many? One? One already comes in. Yeah, one already comes in. Choose your seasoning and the spicy level. Spicy juicy, mix everything? Yes. Okay. Medium or hot? Medium? Okay. 点完餐来调个简单的酒。放你上面。哦，对对。上午基本上都很闲，没什么事做。前台给了个橘子，妈耶，差点没给我送走。现在差不多下午3点，吃午饭。干餐馆的一大好处就是吃现成的，不用自己做饭。加炒牛肉，还是这个茄子。又吃饭了，这一天也不知道干了啥。晚饭吃完，基本上离下班就不远了。这家店的小费是直接抽客人的15%，起台的收益跟老板的生意直接挂钩。客人给小费也是看人的，我在这里做的又不久，所以没有老板说的那么多。今天赚了225。